放电的电动车锂电池已经被我给拆开了。我们下面看一下这组电池到底是什么情况。这个电池呢是磷酸铁锂的24串72伏，电池是3并的，20-30左右的，用的是32650的电池去做的啊。下面我们就先拿万用表来测量一下电池不能充放电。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保护板是否导通。我们都知道保护板是锂电池的智能控制开关。我们把万用表调到凤鸣档。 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保护板的这个开关啊，它是否导通啊？发现它不导通。我们再来反过来测量一下保护板，看一下是否导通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也是不导通的。那么保护板不导通都是由哪些原因造成的呢？第一个可能是保护板损坏了，第二个可能是电芯的电压出现了异常，导致保护板这边触发各种保护了，也可以说是锁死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测量一下这组电池每一串的电压，用万用表也是可以测量的。 但是我这里呢有一个快速测量的，我们可以通过保护板的排线来快速的测量电池组的每一串电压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问题马上就出来了。这边呢最高的一串是3.3，最低的一串呢就只有0.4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详细的一个数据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大部分都是3.3伏，有一串2.9的，有一串0.4的。 经过我们刚才的测量呢，我们发现这一组电池里面有2串电池的电压都已经是0伏了，应该是时间放久了。应粉丝的一个要求，说要想给它改成60伏的电池，因为这个电池现在是72伏的嘛，改成60伏的铁锂的60伏是铁锂20串，所以说我们把那2串0伏的去掉，另外再把2串电压高的或者是低的，就是一直用不好的电池给它去掉，给它改成铁锂20串的。现在我们开始拆。 现在这2个电池呢，我们都已经给它拆出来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拿笔把这2边的电池的电压都给它记下来。我们看一下到底给它去掉哪几串。经过我们刚才对这2边的电池每一串电池的一个电压的筛查呢，我们去掉这2个0伏的，然后再去掉一个最低的2.99的，然后再去掉一个3.2的，然后剩下的电压呢都在3.3伏左右。 有3.37的，但是整体的一个误差应该在40毫伏左右。等一会儿我们做好之后呢，再用主动均衡器再给它均衡一下，应该问题就不大了。现在这个坏的这个电池呢，我们已经给它拆出来了。我们最好不要去动这个电池的一个外形啊，因为你动了外形，就需要改的地方就太多了。 所以说，我们就用导线给它做串一串之间的一个连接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的串一串之间的这个连接呢，我们就选择了2个14号的线，来给它做一个连接。我们可以从这个方向可以看一下啊，就是这样去连接的。现在呢，我们这个电池，我们串一串之间的焊接呢，已经给它焊接好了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池再给它组装到一起，然后给它焊接保护板的排线。 好了，这个电池的固定和绝缘呢，我们已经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规划保护板的位置以及焊接保护板的排线了。保护板的排线呢，我们已经全部焊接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检查一下排线的焊接顺序，以及再给电池做一下固定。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，在焊接保护板排线的时候啊，这里一定不要插着保护板哦。 这个排线的焊接顺序是没有问题的。虽然说我们已经把那2个0伏的以及2个电压误差大的去掉了，但是剩下的这2串呢，它的一个误差还有50-60毫伏。接下来我们用这个主动均衡器来给它均衡一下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启均衡，因为均衡呢需要一定的时间，所以说我们等一下就好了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好，经过我们很长一段时间的均衡啊，现在均衡灯已经不亮了，说明这个电池已经均衡好了。我们打开手机软件，我们找到我们的主动均衡模块，点击连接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现在的话，我们这个压差的话就是5到7毫伏了，说明我们这组电池已经均衡好了。我们先把保护板的这个 B 负极给它焊接到电池组的总负极上面。 B 负极呢已经焊接好了，然后下面呢，我们把保护板的排线插上保护板，用万用表来测量一下这个电池的输出电压是否正常啊。现在我们来测量一下电池组本身的一个电压，这里是总负极，这里是总正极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电压是66.6伏，然后我们再来测量一下经过保护板之后的一个电压，这里还放总正极，这里放一下电池组的输出端的负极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电压呢也是66.6伏。
说明这个板子现在是导通的，电池组是可以正常对外进行放电的。然后我们用它本来的这个环氧板再给它包装一下吧。好，电池的防水呢我们已经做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给这个电池装箱老化了。电池呢我们已经给它装好了，等一会儿我们再去给它做一个老化，再给它焊接一个平时头就可以了。点赞加关注，持续为大家带来优质的电视视频。